醉就醉吧。如果天天能够醉成这个样子，我们就能天天在一起了。如果你能还俗回家，该有多好啊！到时候，你就是天天想喝酒，醉成这样，我也愿意啊。好文章。娘子，饿了吧？看完这一章，我就给你做饭啊。哎，我把你这身破衣烂衫呐，全给你烧了，让你当不成和尚。嘿，这真是奇了怪了，这火一烧啊，倒是越烧越干净，越烧越新鲜了。这上面的油啊、污渍啊，什么都没有了。过去嘛，只听说过用火浣布做的衣服会越烧越干净。难道你这个破僧衣、破僧帽也是火浣布做的？烧不了，我就把它藏起来，让你永远找不到。我看你还还不还俗？和尚完了！和尚，你这回纵有天大的本事，也难逃此劫了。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哎呀，师爷，这什么玩意儿？这隐身衣。啊，这就是隐身衣，传说中的隐。嚷什么？你嚷嚷，就知道嚷嚷。切！师爷，您怎么就这么大呢？我听说穿上这隐身衣，不就什么都看不见了吗？看不见是别人看不见你，你照样能看见别人。要不怎么说别人在明处，咱们在暗处呢？哎呀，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，谁也看不见。这就是隐身衣的厉害之处啊！真的？那是。师爷，他有那么厉害吗？不信，试试，试试，快，试试，来，您给试试。师爷，师爷，师爷，你哪儿去了你？师爷，我怎么看不到你呀？师爷，哎呦，你真打呀！怎么样？师爷，我怎么没看见你就打了我？要不怎么叫隐身衣呢？哎呀，师爷，这件隐身衣太厉害了，有了隐身衣，那和尚的末日就算到了。我们报仇雪恨的日子来临了。去干什么？把棍子给我拿来。好。师爷，师爷你哪儿去了？你怎么又没了？不是，这棍子，笨蛋，我在这儿呢。师爷，
我给您棍子。师爷，哎呦，师爷，哎呦，师爷，哎呀，哎呀呀呀，哎呦，师爷，师爷，哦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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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钱施主，钱施主，你在哪儿啊？钱施主，快把我衣服还我！钱施主，钱施主，钱施主，你在哪儿？快出来啊，钱施主！你看，咋回事啊？你看什么？没看过大爷走路啊？怎么一个个都在看？我看得见吗？师爷，他们看不见您，看见您的棍子了。哎，走，看什么看？走。收到衣服里了。哎，这回看不见了。哎，干什么你们？看什么？讲讲吧，怎么回事儿？到底走，说说吧。师爷，哎，哪儿去了，师爷？哎呀，师爷，我在这儿呢。好玩吗？好玩。钱施主，钱施主！哎呀，你把我穿成这样，要是让我师叔看见，又要说我了。钱施主，钱施主！和尚，啊，哪儿去啊？怕了吧？嘿嘿，你以为你换了这身衣服，本大爷就认不出你来了吗？你就是把墨汁倒在脸上，本大爷也知道你是灵隐寺的疯和尚。你是谁啊？嘿嘿，认不出来了吧？我看你是认不出本大爷是谁了，你根本就看不到本大爷在哪儿。你是谁啊？别再装神弄鬼了。哎，哇，怎么会有一根棍子浮在空中啊？哎呀，完了！大白天遇见鬼了！哎呀，我哎呀，别打了！想不到你这个疯和尚也有慌慌张张的时候。有人追你啊？这世上还有人追你？我就说嘛，一根棍子怎么会自动打人呢？原来又是你们师徒在作怪。不是作怪，恐怕是命运弄人，让咱们冤家路窄，在这儿又狭路相逢。阿弥陀佛，即使是狭路相逢，也可以大路朝天，各走一边啊。我还没有修炼出这种雅量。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我和阁下交手数次，你可从来都没有赢过我。此一时彼一时，瞧你今天这个样子。其实贫僧也没有想到会有今天的下场。不过如果我今天这样可以消除我跟阁下的仇恨，那也无所谓了。我不下地狱，难道你去下？疯和尚啊，你平常风风火火的劲儿没了吧？谁说我没了？我疯给你看啊！我疯！哎，怎么了？哎，大师傅，大师傅，师傅，师傅，叫我来，没想到你也有今天，呸，让我来。
好，你等着。哎，嘿嘿，哎，大金子，咦，哇，卡了我这么多天，终于出来了！哎，谢谢啊！还有这个，哎，黄施主，又是这只黄狗！哎呀，混蛋！你是什么人？有本事你就出来，别偷偷摸摸的！哎，哦，哈哈，你用什么障眼法？你给我出来！你到底是谁？你给我出来！哎呀！老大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你赶快去追。好。风和尚，风和尚，快！道济师傅，道济师傅！师兄，那个道济已经3日没有归寺，他既为本门弟子，竟如此不守寺规。广亮既为本寺监寺，我认为应该加重惩罚呀。师兄，水满了。这水为何会满，又为何会溢出？因为水倒多了。也是因为这水杯太小，小而不容。师兄，广亮已容忍很久，只是那道济他太不守规矩，如今又离寺而走啊！把这些花儿都搬到院子里去吧。师兄，那如此一来，咱们这清心亭岂不是没有了花香？把这一亭的花香变为一院的花香，岂不是更好吗？既然是鲜花，无论散到何处，都在这世上。师兄，那道济并非鲜花，他那是害群之马呀！
既是害群之马，又失之何惜？师兄，一庭花香，一院花香。风和尚，你没有想到也有今日吧？在贫僧看来，今日和往日并没有区别。你往日是何等的神气，我今日也没有感觉到有丝毫的悲伤。今日你又是何等的神气？难道我现在非常无能吗？我跟你讲，你往日的神气是你有袈裟、帽子，还有那把破扇子。可现在呢，你是一无所有，呵呵，一无所有啊！前辈何以见得？你的袈裟在哪儿？心里，那顶帽子呢？心里，那把破扇子呢？还是在心里。老朽现在不想跟你成口舌之勇，但是我确实想知道，你这三宝究竟是怎么个来历？哎呀，好啊，你想先听我说什么？你那把破扇子，哎呀，说到我那把破扇子，那来历可就大了。那是生在西方，长在东土，拍过南方的云，扇过北方的土，春夏秋冬芭蕉叶，呼风唤雨济公扇。你知道还问我？那帽子呢？要说那帽子更吓你一跳，在净慈寺啊，有一座铜的香炉，就跟你这香炉似的。它重有108000斤，供10万家的香火。后来呀，有一个人跳过香炉，捏了香炉底儿，捏扁了香炉底儿，就扣在你的脑袋上。你又知道还问我？可是你那个袈裟，我还真不知道。那袈裟你也有不知道的了？是，我那袈裟呀，叫破僧衣，真稀奇，36000窟窿眼儿，36000补丁嵌，穿上没有热与寒，脱下能遮地和天。你不逗我玩会死啊！哎呦，我说风和尚啊，只要你把这3件宝贝交给老朽，老朽就放你出去。不交如何？不交你就更应该放我出去。风和尚，你又说疯话呢？你想得到美？可不是嘛！如果我身上真的3件宝贝都没有了，那我就是一个一无所有的人了。既然一无所有，那就是一个没用的人。前辈，你干嘛要养我这个没用的人在你这白白住着？而且不光白住啊，我还要白吃白喝。哎，说到喝，那更不能马虎，我好喝酒，你要给我酒喝，而且5两银子以下的酒，你可别拿来糊弄我，你养得起吗？所以说，你还是赶紧把我放了吧。我要不放你如何呀？真不放？不放。拿酒来，快点儿拿酒去！我不给你酒又如何呀？不拿酒我就死你这儿。死呗，反正也不是老朽我把你杀的。但我是因为你而死啊！死就死吧，死又如何呀？哎呦，死了事儿就大了，前辈。世上少一和尚，天上少一尊菩萨。哦呦，风和尚，你这口气可太大了。我告诉你，你要是不把这3宝交出来，你就甭想出去喝酒，更没门儿。真不给我拿酒？不给拿酒。死啦呀！我死了，我要死了！死就死吧！我要死了！去，给这疯和尚拿酒来。是。我要死了！哎呀，没人管我，我要死了！啊，我要死了！我还不死了！我活着好好的，我干嘛要死？我活着，我气死你我！哼！师爷，让我看看咱这隐身衣呀。不对，你说错了。啊，我不是咱们的隐身衣，是我师爷我的隐身衣。对，师爷的隐身衣，师爷的，师爷的，麻子，你说咱们有这隐身衣，以后还用怕那疯和尚吗？不怕，和尚怕您。和尚他完了，完了，他完了，完了。
完了。黄月，黄月，黄月，李秀媛怎么不见了？你问我呀？你不是他拜过堂没有成过亲的老婆吗？哎呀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思说这不咸不淡的废话？他真的是不见了。他能去哪儿啊？不是那灵隐寺，就是山道上。大街上我都找过了，没有人呐。那灵隐寺就更不用说了，我把他破袈裟、和尚帽，还有芭蕉扇都藏起来了。啊？你把他的袈裟、僧帽还有芭蕉扇全都藏起来了？我只希望他成为李秀媛。就凭你藏他那3样东西，至少他已经穿上了我亲手缝制的那身衣裳，又变回以前的样子了。你这是换得了衣装，换不了人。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告诉你，赶紧把3样东西还给他。哎，还得越快越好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身边多了个修缘哥，世上就少了个道济僧啊；你身边多了个安乐窝，咱们就少了个救世人。你不要再说了，我来这儿是找人的，不是听你说教的。我要修缘哥，不是什么说客。你要是再说下去，我可就该怀疑你了。怀疑什么？我怀疑是我藏了衣物，而人却被你藏起来了。哼，那这么说，他道济不是下落不明，是被我黄月藏起来了。你到我这儿来，不是寻找道济，是索要修缘呐。你怎么说都行，反正修缘是不知道去哪儿了。这得问你。问我？你想想，你没收他的袈裟、僧帽、芭蕉扇，不就是逼他还俗？他能不逃跑吗？你再想想，这些年来，他为了伸张正义、打抱不平，得罪了当朝丞相，得罪了临安知府，得罪了那个恶人石雄，哪一个不想置他于死地而后快？幸亏有那3件宝物，才能使他一次次幸免于难。这3宝一失，灾难必至，他能不逃吗？你要想找到道济，就赶紧把那3样东西还给他。说得对，可是他现在人都找不着了，我上哪儿给他呀？你把那3样东西先拿出来，往那门口一挂，他保证能回来。我要的是修缘，不是道济；我要的是书生，而不是和尚。那就算因为他没有3把而被人欺负，你也不心疼，也不后悔？就算他被人欺负，我也不后悔。他这个人，不吃点苦头是不知道回头的。总而言之，本姑娘既然没收了他的东西，就不会还给他。我这就去找他。你，道济师傅在不在庙里啊？你说清楚，他到底在不在庙里啊？没错，是的，是这样的。哎，师爷，好啊，怎么？这小娘们儿，今天师爷我就给她点苦头尝尝。好，师爷，你哪儿去了？哎呦，师爷，我的意思是您露一点儿，我好看清楚，跟着您呢，是不是，师爷？师爷，师爷，师爷，我来了。
笑什么笑？搞什么名堂？怎么了？我离你那么远，我笑你管得着你？有种的给你姑奶奶出来！躲躲藏藏的算什么汉子？就凭这点隐身术、障眼法，想捉弄你姑奶奶？我呸！做你的白日大梦！嘘，别嚷嚷。哎，真是歪打正着啊！没想到那和尚的3件宝物竟然在他手里。在这别动，且看师爷我怎么弄到手。好。有钱的帮全场。请问那天跟你们一起翻跟斗的和尚有没有看到？没看到，没有。哦。哎，各位客官，有钱的帮全场。我今天就坐这儿，看你李修缘是回来还是不回来。哼，我就不相信，你就不要你的宝贝袈裟、宝贝帽子，还有宝贝破扇。嘿！啊！什么人？钱姑娘，你没事吧？钱姑娘，钱姑娘，你没事吧？啊！还不快走！啊！钱姑娘。哦。钱姑娘，喝点水吧，啊！谢谢。钱姑娘，有一句话，我黄某不知当讲不当讲。你的意思是你救了我，我该给你银子，还是什么报酬？钱姑娘见外了，想我黄某身陷大牢的时候，多亏了钱姑娘出手相救。难得你还有记性，没想到会抓人的人也会救人。钱姑娘，其实并不是衙门里所有的人都是坏人，哎，即使以前是坏人的人，也未必日后还是坏人呢。那你刚刚想说什么？听说
钱姑娘将道济师傅的三宝没收了，或者说是藏起来了，是不是有这么回事儿？有这么回事儿，那又怎么样呢？在下想劝诫姑娘一句，该是谁的东西就应该还给谁。捕头大人，凭什么这么跟我说话？难道就因为你刚才救了我，我就得有求必应吗？钱姑娘言重了，黄某这么做，的确是敬重道济师傅而已。不对，只怕这敬重不是你的敬重，是你妹妹黄月的敬重。说起来惭愧，我黄某以前的确是道济师傅的冤家对头，但现在怎样？现在你是在替你妹妹黄月为李修缘求情。我告诉你，我跟你妹说过，只要我钱英藏起来的东西，谁也别想得到。钱姑娘，你没想过，道济师傅三宝一失，那就变成手无缚鸡之力的书生了。他本来就是个书生，可现在江湖险恶，他是该吃点苦头。江湖险恶又怎么样？哼，江湖险恶，不还有你们这些衙门的捕头捕快吗？哎，有一件事我倒想问你，刚才外面那乱棍飞舞是怎么回事啊？难道这世上真的有无人飞棍吗？这件事情黄某见过2次，黄某以为，即使那个飞棍是一件宝物，那也应该有持宝之人呐，或者说是有幕后操纵者。可是那个棍子现在就在院子里面，棍子是普通的棍子，并无异常，所以这件事情肯定有人在幕后指使。那个人是谁呀？又怎么会隐身无形？放眼当今江湖上，最会暗中算计别人的小人，也只有那个江湖术士石雄石半仙儿了。他不是你的拜把子兄弟吗？那是我以前瞎了眼。师爷，那狗咬没咬着您呢？那东西一会儿咬东一会儿咬西，我看不见您，我替您捏了把汗呐！真是。你说这隐身衣瞒天瞒地，却瞒不了这畜生的眼睛。哎呀，眼看着疯和尚的3件宝贝就要到手了，偏让这畜生坏了好事。师爷，得把那畜生干掉啊！有办法？好，这事儿就交给你了。还有那疯和尚的3件宝贝，我是志在必得。最好是让那娘们儿不知不觉。哎呀，我有隐身衣在，自然让那娘们儿不知不觉嘛。哎呀，我说的这不知不觉不是这个意思，不是这个意思，那什么意思啊？师爷，这意思是啊，对，还有啊，那个疯癫和尚现在3宝离身，手无寸铁，正好是诛杀他的极好机会。师爷所言极是，只是现在不知道那疯和尚身在何处啊。钱姑娘，钱姑娘，你没事吧？钱姑娘，喝点水啊。好，你们2个孤男寡女共处一室，算什么事情？我倒要看看你们还能做出什么事儿。没想到啊，一个捕头也能这么体贴。你妹妹要是能有你一点体贴就好了。我妹啊，打小性子就野。是啊，我本以为这世上的女人就只有我最泼，没想到还有比我更难缠的。我妈也常说我妹是弄错了性别，也常为她男孩子气生气呢。是啊，
她哪有一点女孩子气啊？我要是你妈呀，就赶快找个婆家把她嫁出去算了。我妈也常这么说，我们还说我没。我泼不泼辣关你们什么事儿啊？我难缠你们了吗？哎，我是男是女跟你们有什么关系啊？月，哎，我嫁不出去，你着什么急啊？别说是你们俩了，就算是我娘也管不了我的事儿。月儿，你听我说什么说？你好意思说吗？你们两个平常像乌眼鸡似的一对冤家，什么时候也学会躲在这房间里卿卿我了？哎，黄月，你可别误会啊！你没看见人家钱姑娘受伤了吗？月，她怎么会受伤？哼，还不是那根棍子，一根看不见人的棍子。前2天对道济师傅下手的就是那根棍子。一根看不见人的棍子，那人是谁啊？连我也不知道他是谁，来无踪去无影的，不知是谁使了什么隐身术或者障眼法。这件事情极有可能是师兄做的，但那小子又没这么大的本事。那能把钱姑娘打伤的人，也算是他真有点本事了。我说，修渊哥找到了吗？你怎么问我呀？我知道你一定会救他的呀。我救他是因为正义需要他的存在，我救他是因为侠义要有用武之地。好了，人家钱姑娘又没别的意思。哟，帮人帮得够快的呀！我问你，咱们俩怎么分工的呀？帽子、袈裟、扇子呢？到手了没有啊？那我问你，道济师傅是修缘。好，修缘。你告诉我，修缘师傅现在在哪儿？你找着他没有？我要找着他，我还会这么垂头丧气吗？那他现在到底在哪儿啊？一定是被那个大仙翁抓走了。啊！大仙翁现在何处？大仙翁得道高深，居无定所，哪儿找去？天哪！那修缘哥是不是有危险呢？既然大仙翁不止一次败在道济，不，修缘败在修缘手里，但现在修缘又在大仙翁手上，你说修缘哥那不是凶多吉少吗？那得赶紧想法子救他呀！所以啊，你得赶紧交出那3样东西，否则没有3宝护身，他自然是凶多吉少了。不行，我说过的，我绝不会把那东西交出来。别说是你们2个，就算他跪在我面前，我也不会把东西交给他。那你就真不担心你修缘哥的危险啊？别拿这事要挟我。不急啊，这事儿暂时还不用着急。怎么不急呀？急什么呀？你现在知道修缘哥在什么地方吗？要是不清楚修缘哥在什么地方，你就是找到3宝，你怎么还给他？怎么物归原主？道济师傅失踪，既然跟大仙翁有关，就有可能落在大仙翁手里，对不对？那大仙翁又会法术，并不是咱们平常刀剑所能够破解的。所以说，咱们只有了3宝之后，才有可能救出道济师傅。不，是不是落在大仙翁手里，现在还是个假设吧。即使是落在了大仙翁手里，我们也应该知道大仙翁在哪儿，然后再来问钱姑娘借那个3宝，再还给他也来得及呀。不，咱们必须先有了3宝，然后再找大仙翁决一死战，才有可能救出道济，才能有备无患。决什么死，死什么战呢？大仙翁在哪儿啊？我跟你说过了，没有3宝，找到大仙翁也是枉然。行了，你们俩别吵了。本姑娘这儿不是你们吵架斗嘴的地方，出去，给我出去！你以为你这是宝地呀？我还稀罕来你这儿了？出去！月，嘿，钱姑娘，那黄某先告退了。风和尚，没想到你这风和尚人缘倒不错，还有人为了失踪的你而着急。难道你就不想让为你着急的人不再着急？这么说你要放我出去啊？这很容易呀。老朽早就说过，咱们做成一笔交易，只要你把那3宝交到我的手里，我保证你立刻恢复自由。
哎呀，前辈，这些天你都把我看个仔细了，我身上除了这件破衣裳什么都没有，更别说什么三宝了。你呀，把那三宝藏在什么地方说出来，或者在什么人手里也行。我就想不明白了，你干嘛对我那破扇子、破衣服还有破帽子那么感兴趣啊？啊？知道老朽为什么以前一而再、再而三地栽在你的手里？你这疯和尚，更应该知道为什么你现在会栽在我的手里。正是因为这个，你想得到我的三宝，也正是因为这个，我不能给你我的三宝。难道你不想出去吗？嘿，如果每天都有酒喝，我就当是面壁修炼，没有什么不好的呀。你不怕我把你杀了？哎呀，前辈，你才不忍心杀我呢！你要是真的想杀我，你早让那个师兄动手了。问云儿如何看见你，晚风儿如何听见你，你站在过去太阳里，照亮我的心底，问过去幸福的距离，问明天心情何似，你留在今天的水底，滋润我的哭泣。盛开的翅膀，带我去